金牛座不是不主动，而是把你慢慢放进他的人生。如果要我用一句话形容金牛座的爱，我会说，金牛座不是最慢喜欢一个人的星座，他只是最怕自己喜欢错人的星座。很多人都说金牛很被动，很木头，很难追，聊天又慢，约又不好约。有时候你甚至会怀疑他到底对每个人都这样，还是只有对你这样。但如果你真的认识一个金牛座，你就会发现他不是没有感情，相反的，他对感情非常认真，认真到每一次投入之前都会先观察很久。因为金牛座知道真正辛苦的不是开始一段感情，而是开始之后又失去，所以他们不会轻易说喜欢，也不会一开始就把所有热情都拿出来，他们宁愿慢一点，也不要爱错人。所以今天这支影片不是要告诉你金牛座怎么追，而是想跟大家谈谈，当金牛座真的喜欢上一个人的时候，到底会有哪些藏不住的行为。如果你发现你身边那位金牛已经中了5个以上，那真的不用再一直猜了，因为对金牛来说，很多时候行动就是告白。第一个讯号，他开始把你排进他的生活，而不是排进他的行程。很多人以为金牛座喜欢一个人就是每天约你，天天黏你，其实不是真正的金牛，反而很少突然做什么轰轰烈烈的事情，因为他们的爱从来不是一时冲动，而是慢慢融入。你会发现他开始习惯每天跟你聊天，不是因为没事做，而是因为他开始把你当成生活的一部分。下班回家的路上看到一家新开的甜点店，他会想到你，去超市买东西，看到你之前喜欢的饼钱，他会顺手买一包，甚至去便利商店看到你常喝的饮料，也会自然的拿一瓶。这不是刻意讨好，而是因为他的生活里开始出现了你的影子。很多网络文章都说金牛喜欢花钱，其实我觉得没有那么简单。金牛真正愿意付出的不是钱，而是生活成本，因为他们最重视的就是自己的生活节奏，而现在他愿意把这个节奏分一半给你，这才是真正的喜欢。第二个讯号，他开始让你看见他最真实的一面。很多人第一次认识金牛都会觉得他很有礼貌，很客气，很好相处，但其实那只是他的社交模式。真正的金牛戒心其实很重，他很少跟别人抱怨，也不喜欢让人看到自己的脆弱，因为在他的世界里，情绪应该自己消化。所以如果有一天他开始跟你说，今天工作真的很累，最近压力有点大，我其实有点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甚至开始跟你分享那些他以前从来不跟别人说的事情，那代表他已经开始相信你了。很多人以为金牛爱一个人会变得更坚强，其实刚好相反，真正喜欢你的金牛反而会慢慢卸下武装，因为他开始相信就算自己不完美，你也不会离开。而对金牛来说，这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第三个讯号，他开始默默记住你的每一个习惯。你会发现很多人都说金牛很会照顾人，但我觉得真正厉害的不是照顾，而是观察。他很少问你喜欢什么，因为他早就在看了。你喝饮料喜欢半糖，他记住；你不吃香菜，他记住；你对虾子过敏，他记住；你每次经期来都会腰酸，他也记住。甚至连你自己都忘记的小细节，他都比你还清楚。因为金牛的爱不是轰轰烈烈，而是累积。他会把所有细节慢慢收进心里，等到有一天你才突然发现，原来他一直都有在注意。很多女生会觉得这只是体贴，但对金牛来说，这其实是一种认定，因为他不会浪费脑容量去记住一个不重要的人。第四个讯号，他开始愿意让你打乱他的习惯。金牛座有一个很明显的特质，就是固定的餐厅，固定的座位，固定的生活，固定的朋友，甚至连去超商都可能走同一条路，因为熟悉让他安心。所以如果有一天他开始因为你愿意改变，例如平常9点就睡的人陪你聊到12点，平常不喜欢出远门的人开始研究旅行，平常只吃固定几家餐厅开始陪你踩雷，甚至只是因为你一句我们去看看好不好，他就答应了。
那真的不要小看这件事，因为对很多星座来说，改变生活习惯可能只是小事，但对金牛来说，那是在改变自己的安全感，而他愿意这么做，代表你的重要性已经慢慢超过那些他坚持很多年的习惯。第5个讯号，他不是天天吃醋，而是开始默默比较自己。很多人都以为金牛吃醋一定很明显，其实不是，大部分成熟的金牛反而很少直接质问，他更容易做的事情是安静。例如，你今天一直提到某个异性，他嘴巴可能只说一句哦不错啊，可是回家之后，他脑袋开始一直想，那个人是不是比我有趣，是不是比我有能力，是不是比较适合你。所以很多人以为金牛突然变了，是不是不喜欢了？其实有时候反而是因为太喜欢，开始害怕自己不够好。金牛真正的不安全感，不是怕你喜欢别人，而是怕自己没有能力留住你。所以当他开始默默努力，开始进步，开始想把自己变得更好，很多时候不是因为工作，而是因为他希望自己能够配得上你。第6个讯号，他开始把未来的规划里悄悄放进一个我们。金牛座谈恋爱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他们很少说那些轰轰烈烈的情话，你很少听到他一天到晚说我好爱你，没有你我不行。但你会开始发现他的聊天内容慢慢出现了一个词，叫做我们。例如，他可能看到一间不错的民宿，不是说我想去，而是说这间我们之后可以去住看看。看到一台新车，不是问你好不好看，而是问如果以后买车，你比较喜欢休旅车还是轿车。甚至只是走在路上，看到一家新开的火锅店，他也会很自然地说下次带你来。很多人觉得这只是聊天，但对金牛来说不是，因为金牛是一个很少幻想的人，他不喜欢画大饼，更不喜欢说一些自己做不到的事情。所以当他开始跟你聊未来，代表他的脑袋早就偷偷开始模拟，如果未来身边的人是你，生活会是什么样子。其实很多金牛在真正交往之前，就已经在心里谈过很多次恋爱了。他会默默想，你们住在一起会怎样，你喜欢什么样的房子，假日去哪里，如果以后有养宠物，你会不会愿意一起照顾。这些事情他不一定会全部说出口，可是他一直都在想，因为金牛喜欢一个人，不是只喜欢今天，而是会开始思考10年后你还会不会在。第7个讯号，他开始愿意让你走进他的舒适圈。很多人都知道金牛很宅，但其实金牛不是宅，他只是很享受自己的生活节奏。他有固定会去的早餐店，固定会逛的超市，固定的咖啡厅，固定的朋友，甚至固定坐的位置。不是因为懒，而是因为熟悉会让他很安心。所以如果有一天他开始带你去那些地方，那意义其实很大，因为那些地方不是观光景点，而是他的生活。他可能带你去他每个礼拜都会去吃的小店，带你去他最喜欢发呆的河堤，带你去他最常买水果的市场，甚至直接带你回家。很多人会觉得回家不是很正常吗？但如果你真的认识金牛，你就知道他的家就是他的避风港，那里放着他的安全感，他的生活习惯，他的放松模式。他不会随便让人进去，因为一旦让你看见，就代表他已经不想对你演了。他愿意让你看到他最真实的样子，包括刚睡醒的头发，乱七八糟的房间，躺在沙发耍废，穿着一件不知道洗了几年的絮。因为他开始觉得在你面前不用一直保持完美，真正的爱不是一直展示最好的一面，而是愿意让对方看见最真实的一面。而金牛只会把这份信任交给真正重要的人。第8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讯号，他开始把你当成自己的家。我一直觉得金牛座的爱很像种树，不是烟火。烟火很漂亮，可是几秒钟就结束了。树不是，它长得很慢，慢到你每天看都觉得没什么变化，可是有一天你突然回头才发现它早就长成了一棵大树。金牛也是，他不会第一天就说我爱你，
也不会第二天就说我们永远在一起。可是他每天都在做一点点事情，陪你吃饭，陪你下班，记住你的喜好，照顾你的情绪，帮你解决问题，在你需要他的时候默默站在旁边。你可能会觉得这些事情好像没有很浪漫，可是真正跟金牛谈过恋爱的人，最后记住的往往不是那些惊喜，而是那些他一直都在。金牛不像男朋友，比较像生活，因为他不一定每天都让你心跳加速，却会让你慢慢习惯。生活里有他，等到有一天他不在了，你才发现原来那些最不起眼的小事早就变成了你的依赖。所以如果今天你遇见一个金牛座，不要一直逼他，到底喜不喜欢我，到底什么时候要告白，到底什么时候要确认关系。因为金牛越被催越容易退缩，不是因为他不爱，而是因为他需要确定这份感情值得他花很长很长的时间去守护。如果今天你在他的身上看见了这些讯号，例如他开始把你放进生活，愿意为你改变自己的习惯，默默记住你的所有细节，开始跟你聊未来，带你走进他的舒适圈，甚至愿意在你面前示弱，那真的不用再怀疑了。因为对金牛来说，真正的喜欢从来不是嘴巴说出来的，而是一天一天慢慢把你变成他的习惯。而当有一天你变成了他的习惯，其实也代表你早就成了他人生里最舍不得失去的人。很多人以为金牛座很被动，其实不是，他只是很爱观察，他很少一开始就冲，反而会先看你是不是一个情绪稳定的人，是不是说到做到的人，是不是对每个人都一样好，是不是今天很热情，明天又突然消失。所以很多人以为金牛怎么都没有表示，其实不是没有表示，而是他正在收集答案。因为金牛不是怕失败，他是怕把真心交给错的人。金牛真正认定你以后，反而没那么浪漫。很多人以为交往之后金牛应该越来越浪漫，其实刚好相反，他开始恢复原本的样子，不是因为不爱了，而是因为他开始把力气放到照顾你的生活，可能每天接送你，帮你买晚餐，记得帮你缴停车费，帮你修东西，帮你安排旅行。你会觉得怎么没有以前那么多甜言蜜语，可是回头看他做的每一件事情都在告诉你，我把你当家人了。金牛不是慢热，他只是很慢相信。这也是很多人误会最大的地方。很多人说金牛座喜欢一个人很慢，我反而不完全同意。金牛动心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慢，有时候第一次见面他就会有好感，但是好感不是信任，而金牛真正需要的不是心动，是安心。他会一直看你是不是说话算话，是不是情绪稳定，是不是遇到问题愿意沟通，是不是今天喜欢明天就不见。所以真正拖住金牛的从来不是喜欢，而是信任。所以如果今天你在金牛座身上看见了这些讯号，那就不要再一直怀疑。因为对金牛来说，真正的喜欢从来不是靠嘴巴证明，而是一天一天把你慢慢放进他的生活，也慢慢放进他的未来。如果今天这支影片有讲到你，或者你身边刚好就有一位金牛座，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故事，也别忘了帮我按个赞，订阅频道。我们下支影片见。